稍微让后面的人锻炼一下，尤其是波尔。我们前面就说过，中国乒坛所有的运动员对波尔都是非常尊重，把他看成是一个值得尊重的对手。双打比赛开始。但打这个比赛的时候，这个路子一定要出来，该对冲时候要对冲，该上手要上手。而且在双打这个过程当中，上手当中一定是要以侧身为主。郝帅在国家队呢，一直是作为双打当中，一直是作为培养对象。当然现在已经年纪过了培养的阶段了。他的双打呢，从他的基础这个部分来讲，应该是蛮有利的。他的接发球不差，自己的发球也不错，尤其他的反手比较强。他的这个反手现在都是用我们现在最先进的或者最流行的反手拧弹、拧丝。因为现在反手这个拧的技术越来越发展了以后，实际上在拧反手一拧这种高手技术在网球当中现在也是大量采用。那么这样的话呢，它这个整个的速度就在上旋对抗当中就出来了，不像过去沉在下面然后拔起来再加转，它基本上就抬在上面，然后身体转动带动拍子。那么这种高手带的时候，他往往是在最后接触球的时候，他摩擦球，这种时候的速度很快。如果你在这个时候反手拧，正手在这从下自上而上的拉的话，那么整个人就像跷跷板一样。好的，赵子豪这板是非常坚决，只要出这种球，对方放了一个软手，或者叫放了一个还手，这时候你上去必须坚决。那么这种坚决往往是意识在先跟上。如果你的重心不上去，脚步不上去，你没法在进网的时候反手抽打。双打方面的差距呢，的确是有些大，因为这双打呢需要两个人的配合，包括默契。是，目前是7-4。好的。赵子豪今年经过这个每一场的锻炼他真的每一场都是上场。我感觉他好球，这不得不说方博和郝帅确实呢在抓对方的空当的这种成功率上是更高的。对，因为双打他很清楚，你只要放短软了，对方马上上手。拧抽，你要么这个短放的又短又转，那么它也可以回放，当然它也可以搓长。现在是7-9。碰到国家队一队的选手，他们在中台的对冲能力都是很强。这种对冲的时候，如果你是采取高抛的，那么一般你会在占下风，你必须是低抛前冲。
如果是高抛的话，你必须是达到对方的这个底线，才有机会转过来。这样的话，双打的第一场比赛呢，上海队确实是尽力啊，但是没有能够抵抗住。对。他们两人接发球的第2局，首先要做到的就是要控制得严，摆短一定是要加转，然后呢，他如果对方不转的话，必须坚决的挑或者拧。这是接发球的双打接发球当中的要领，必须是上来就开始对。争取做到让对方在你接发球以后，他是拉起来，或者带加转拉起来，速度不快的时候，那么自己后面的人就跟上去就下手。这是双打的基本节奏或者基本要求。这个要求，我想上海队这2位年轻选手一定要按照这个来做，在这点上可以互利比分，不要把它考虑太多，但只要考虑他状况。对的，好球，陈之阳这板球啊，接得非常好，对冲，他抢到的是高点。虽然这个我们讲郝帅，他已经把这个球从侧身边线外出起，他还是跑过去抢到了高点。这板球只要你的落点一回落，马上就落，就被动。这板球的侧身就是不坚决啊，你侧半是吧？我这像1/2的侧身是不行的，至少是2/3的侧身。我们讲很多运动员啊，就是初级的运动员，就水平中等偏下的运动员，他出现的毛病就在这里啊。我们讲，你如果一个击球它合理的时候，要出质量的时候，必须达到2/3到3/4的合理就出来，整个空间让出来。如果你只有1/2的话，马上都是别别扭扭啊，挤挤压压。哎，这个球呢稍微急了一点，反手这一拍呢打得还太随意啊，他这个球的技术运用不对，是。如果第2局能够拿回来的话呢，双打还是有希望，5-3。因为现在对郝帅和方博来说，对这对双打，他一定在重视程度上不会太高，啊，他基本上就发挥他们的平均啊，平平的发挥。那么这种时候，我们就要抓住他，他当没有尽全力或者是发挥水平不是很高的时候，那我们就要全力。对，好的，漂亮，但是可惜啊。这个球其实线路找得非常好，但是可惜呢，这个球是出去了，4-5。
继续，尽管擦网，继续发这个旋转。对的。到目前为止，第2局，上海队2位小将发挥还是蛮正常啊。现在第2局很焦灼，好球，漂亮，这脚球，这一盘应该是打得非常漂亮，8比5，这样的话3分的优势。这板球就是他抓住了高点，然后反抽了一板。是，如果他这个点下来的话，马上就被动，这就是一个典型的抓住高点以后转主动。郝帅刚才的那个正手挑球是非常好的，很多人认为挑短球的时候，他首先是向上，实际上挑短球的时候，他首先的要力是向前。哎，现在是打到了8比7，暂停时间。山东队的主帅郭克利呢是一位年轻的教练，对，他家里呢实际上也是出身的乒乓世家，啊，他的父亲应该是在50年代呢，在国内也算一个知名运动员。赵子豪这个发球比较乾坤，他这个切于侧旋和转不转之间，这个发球呢，搞得郝帅接发球的时候犹豫不决。白短要很坚决，好球，好球！那这样的话10比7啊，拿到局点。我觉得如果上海队能够在以后的比赛这种硬仗啊，都能够坚持下来的话，对，咱们这个赛季的这种所谓新老交替的成绩啊就出来了。好球，这看似随意一拍打得很刁钻。陈志扬这两个接发球，应该讲刚才的叫暂停以后，一定是接发球要让他非常坚决。对，两个球都非常坚决。第一个抢冲，第二个强挑。对。那这样的话，在双打比赛中呢，也是打到决胜局。对，决胜局呢同样是抢七，看看有机会啊，赵子豪啊，能不能在今天比赛个人的第2次抢七中，再次笑到最后，这一局赢下来，整场比赛上海队就赢了。这个就像你前面说的那样，他一到7分制的时候，他造成了各种可能性。对，而这种各种可能性当中，我们想看到的就是以弱胜强的可能性，是吗？是。这种变化就是今天上海队到目前为止啊，从赵子豪的这个决胜局
一直到现在，我认为他们年轻选手都很重视把握这种机会。许昕一方面希望他们能够拿下来，然后呢又做好准备，第4场他上场要和波尔要干硬仗，而波尔对许昕他是非常熟悉的，他不需要有过多的适应。作为上海队这2位年轻选手接发球的能力，你让他一定要挑，比较难。那么就摆短一定要坚决要加转，然后有机会如果对方出台，那么我就抢拉，自己发球还是以发下旋为主。这个抢七的决胜局上来以后呢，先是一次回球出界，对方1比0，方博和郝帅拿到第1分，连续摆短。可惜了，这种球呢也切忌太着急啊，2比0了。这个球就是陈志扬。你应该要赶点再上去，你把球点掉下来了以后，你再要前冲的话，你就没机会。是。其实这种有机会拿分的球呢，上海队因为自身的失误啊都没拿到，上来以后呢3比0就要暂停。现在对这个郝帅和方博来说呢，就相对轻松了一点，因为他3比0领先，空间比较大。好的，赵子豪这个分点分得很好。当他看出郝帅准备扑正手的时候，他给了他反手，然后郝帅这板球呢，他没接上力。这种就是在双打当中，分点是第2位的，加速是第1位的。哇！对方接发球戳了一个似出台非出台的球，非常难受。1比4。好球，2比4。